这是雨神最眷顾的女人，因为无论何时何地，她的头上都在下雨。奇怪的是，从早到晚雨的大小还各不相同。早上女人先是被几滴毛毛雨浇醒，她就赶紧起床洗漱，等吃早餐时就变成了小雨，喝着咖啡就着雨水，吃不完的面包还要及时盖上。即便这样，出门前她也要化个美美的妆，虽然这妆化了和没化一样。等坐上公交，头顶的雨又大了些，因为局部有雨还遭到一旁大爷的嫌弃。刚想看下时间，才发现9块9买的手表根本不防水，总算按时到了公司。此时头顶的终于已变成大雨，可即便环境如此糟糕，依然阻挡不了女人积极热情的工作。对于同事找她帮忙寄的文件，她也会欣然同意。可经她的手一摸，文件全都粘在了一起。无奈女人想从电脑上找份电子版的，结果下一秒电脑也被整短路了。这下彻底芭比 Q 了，买电脑的钱又要从工资里扣了。同事见状已经见怪不怪了，尴尬的女人想喝点水缓解一下，谁料胖子盯着她死命的看，想必也是奇怪，明明头顶就是水，干嘛还费功夫接水来喝？到了晚饭时间，头顶的大雨已经变成暴雨，美味的牛肉盖饭变成了索然无味的水泡饭。即便这样，女人依然吃得津津有味。从餐厅出来，她惊讶地发现，此时天空正下着大雨，于是立刻从书包里掏出把雨伞。可当她打在头上，才发现对她来说雨伞并没有任何毛用，依然挡不住她自己头顶的那片雨。既然无法改变，那就无需纠结。想到这，她扔掉了雨伞，坚定地朝着前方走去。